耶，终于来到这个地方了，好久都不能来实体哦。对啊，大家有没有很想念这里呢？非常开心今天来到这边，跟大家要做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就是惊奇宣教特展线上导览。我是景恒，我是 Kiki， 那我们就一起去吧，一探究竟。带着一颗敬虔的心，我们要走入这个宣教的殿堂啊！哇！哇！看见荣耀。那么今天来到我们第一站是我们的主题墙 ，Kiki 可以给我们讲一下这主题墙有什么特色吗？好，大家可以很明显的看到，这个我们这次的设计呢，是用我们惊奇的 logo 蓝色为我们的代表色。那在这边呢，我们的设计师特别为我们设计了呼召的一个脚步的感觉，那这代表着可能我们有的时候需要勇敢的前进，有的时候需要耐心的等候，但是上帝一定会为我们在宣教当中找到一个最适合我们的位置。没错，这就是宣教的脚步。对，这边也跟大家说为什么要有这个宣教特展呢？身为一个惊奇人，你不能不知道宣教就是惊奇人的 DNA。 而这个看见荣耀的特展呢，也让我们了解惊奇宣教历史的过去、现在还有未来的展望。相信所有的惊奇人都会跟这个计划有非常大的关联，所以我们接下来就要继续往下走，开始我们今天展览咯，前进下一步。哇，这个展览分成三个重点区，就是拓、直、走。那我们来到第一个拓，大家知道福音来台湾已经400年了吗？哇，已经这么久了，从大家很熟悉的荷兰宣教士，一直到马街、马雅各医生，还有到我们现在彭蒙慧博士带领的空中英语杂志，大家应该都很熟悉吧？有，我有读。1624年，所以今年是2021年。OK， 所以真的是400年呢，403年嘞、决战热兰遮。约翰卫斯理，哇，历史人物，历史课本都会出现。马街跟马雅各，甘为林，我不知道甘为林呢、欸。哇，现在也没有听过。英国长老教会派驻台湾的第二任宣教士，致力帮助盲人呢、欸嗯，台湾盲人教育之父。哇，他们怎么都可以在这种早期的时候知道台湾这个地方？台湾很国际化吗？对啊，400年前就很国权，不是啊？它就是重要的战略地位啊。花彩列岛，你知道花彩列岛？什么是花彩列岛？台湾是花彩列岛中的一环啊。好啦，总之台湾，我以为是福尔摩沙，不是，都是。台湾的战略地位很重要，真的是因为他们在400年前就已经开始为整个台湾的宣教来努力，我们现在才能享受福音丰盛的果实。嗯。哇，这个，这是今天最重要的重点。1980年7月3日，萧祥修、蔡金梅等一群中部地区基督徒大学生成立了假期之声福音团，也就是惊奇使命团前身，也就是惊奇教会的前身。没错，就是我们的根啊，惊奇人的根就在这了。DNA 啊。在修哥金梅姐开启了假期之声福音团，到现在建立惊奇教会，让我们来看看在这几年教会都做了些什么事情吧。1980、假期之声福音团成立。哇塞！哇，这里有很多人，很多牧师的年轻面孔耶。我熟悉的，等一下，看一下。哇！有有有，这个、有以文哥、丽玲姐，这里以文哥，以文哥，对对对对对，丽玲姐，我记得以文哥自己讲，丽玲姐是这个吧？哦，是这个。再来，他们转型变成惊奇使命团，哎，已经过了9年哎，没想到他们开始服事，然后到一些转型，嗯，其实也是花了这么多时间去孕育，对，哎，这个我没看过哎。惊奇使命团月训有41期耶，
41期，很多哎、欸。我们要因你的救恩夸胜，要奉我们上帝的名树立旌旗，所以那个时候就把这一节经文当作整个旌旗使命团的很重要的一节经文。这也是旌旗教会名字的来由。好，那到了1995年，旌旗教会正式诞生啦。五个家庭，三位单身弟兄姐妹。那时候我记得是在修哥自己的家里的客厅开始的第一次的主日聚会。这几位面孔都很熟悉耶，怡文姐、宗华姐，哇，琼玲姐，哇，还可以叫得出名字，真的。真是太好了、哦、所以1989年到1995年又过了6年，所以又经过了6年的孕育，然后诞生了旌旗教会、嗯、一直到2000年、哦、我们有了小组哦。所以小组是这时候才开始的吗？对，看起来是不是。再来就是人数大爆炸，2002年大跃进时期哦，因教会人数增长，我们搬迁到大家熟悉的368。我记得那时候368只是一间，还是一间餐厅，餐厅是餐厅、嗯，原本是餐厅，因公司是吧台、嗯，这样。为什么我那么清楚呢？以前服侍的时候，常常在那里不小心睡着。其实368真的是旌旗教会成长的时候一个很重要的里程碑，里程碑节点、嗯。不只是人数的大跃进，也是我们许多人属灵生命的大跃进，恩高的大跃进、嗯。会不会跟2000年开始的10000，然后转型小组有一些关联？有可能 ，maybe 这就是看展的好处，你可以知道过去发生了什么事情，历史非常重要。再来，2003启动先知特会，哇，海爷爷，哇，旌旗教会领受了非常多先知的祝福。现在我们都很熟悉的领受图像啊，先知发预言，原来是在2003年的时候，先知特会来启动。这里有 Ben 哎、欸。哦、不是不是不是啊，他是啊，贝克不是。这段一定要剪进去。等一下，不行不行。他是那个五言教会、啊、糟糕 Five Stone、啊、不就是 Ben Greg 再一位好像不能剪进去是谁是谁。2005年成立牧风关怀协会，哇、wow、哦！教会开始参与社福单位的活动。2009年旌旗装备系统启动，耶、yeah, ！大家最熟悉的棒球垒包表，垒包表。好，到2015年，也就是我们现在所在的地方，旌旗母堂落成。噔噔！哇，这个地方真的是。超级漂亮，然后也是成全我们差派宣教士的基地啊！亚太宣教新基地，大家我们来了！接下来我们要透过宣教故事墙来发现旌旗教会在这几年当中去过哪些国外的短宣。好，让我们看看我们宣教的足迹呢，有去到了尼泊尔、伊索比亚、泰北、巴基斯坦、越南、中国大陆，还有柬埔寨。大家可以从这面墙上看到，我们真的是带着一群对宣教蛮有热心的人去到这些国家。白凤莲姐妹她说，她带着很多的以为来到柬埔寨当地服事，但是却没有发现她得到最多的，反而是从柬埔寨的孩子们身上得到的快乐还有满足。所以宣教不只是一个行动而已，而是我们可以在宣教当中看见我们的不足还有福音的需要。这里祷告不只医治了身体也医治了心灵。还没有去过柬埔寨短宣的家人，赶快准备好你的机票，不过是要等疫情之后了。我想去日本宣教，我要去浙江宣教，
大家也可以在祷告当中问问看上帝想要跟着你去到哪里宣教，对哪一个国家有负担。等到疫情结束之后，让我们一起去传下福音的种子吧。好们，接下来要看到这边旌旗教会呢，现在含线上网路小组呢，我们遍布全球27个国家，而且呢有40个分堂点。但是呢，就现在最新的数据来说，是47个分堂点哦。然后实体加线上，每一周我们旌旗家族有13000人一起聚会，竟然有13000人，13000，给上帝一个掌声！哇，从当初的13个人变成13000人，几倍？哇！啊，1000倍，经过26年了，1000倍，哇！上帝的作为真的是超过我们的想象。阿们。所以大家不要小看你撒下的任何一个种子。那在台湾，我们也一起来看到在台湾的分堂点。哇，从北到南耶，从北到南，大家看到上面还有地方没有旌旗 logo 的，对不对？心脏扑通扑通跳，那就是你的产业，让全台插满旌旗，让全世界插满旌旗。期待在这面墙上也看到大家的名字哦。那是大家都要当牧师哎。哎，阿们，阿们，展望未来。旌旗教会不只有在做教会的事工，而是我们走到社会各个角落来发展出教会的影响力。让我们来看看教会至今做了哪些社会服务，以及我们未来的规划吧。走，教会在2005年成立了牧风关怀协会，是为了单亲隔代教养新住民、经济新贫、小学以上经济弱势家庭的孩子提供免费的课后照顾以及品格教育，让他们虽然好像在社会上面好像是弱势的一端，但是他们的生命、他们的品格、他们的教育是我们所看重的。我们提供了免费的课后照顾，使他们能够成为有能力的下一代。再来，牧风也开展了6栋乐龄关怀的服务。因着台湾人口老化的速度不断加快，我们在牧风每周我们会有将近300位的长者来到我们当中，在这里我们一起用餐，一起彼此陪伴，一起做手工艺，让我们不只是服务我们的家人，而是使我们的家人也可以成为志工来彼此服务。接下来我们来看到在今年我们特别成立的无家者关怀行动。如果这个城市还有一位无家者，那就是当地教会的责任。耶稣说，你们坐在弟兄中最小的一个身上，就是坐在我身上了。100个无家者就有100个不同的人生故事。我们有时候很难想象无家者的心情跟他们的人生会是怎么样，但是不管如何，这是教会的责任，要去关怀每一个无家者。我们相信虽然他们经历了人生当中的不容易，但是因着耶稣的爱，我们可以一起让他们回到父神的家中。教会是神改变世界的管道，你的一个小小行动可以改变世界。没错，关怀无家者也是宣教的一个行动哦。最后我们要来看到 iBanner Church。 哇，疫情来得太突然，但是也为教会的网路宣教开了一扇非常大的窗。我们在去年3月开始透过网路，我们在许多的国家开启了我们的线上小组。我们相信这是华人宣教的时代，让我们一起来向14亿天空撒种。因着网路小组的部分，让宣教的脚步可以在这个世代越来越扩展。现在我们要来挑战最速讲完旌旗教会的意象，3、2、1。旌旗教会想从台湾变这么大，我实在是神校圣校是是一直跑那来有前面有全校军队，旌旗教会不要做事，神校福音为了自己，一旦你换归属神校圣，我跟你一起只在各处建立高堂，教会主要守护的禧年。太厉害了！12秒，大家在家也可以挑战一下，顺利背出意象，
就好了。好，不用那么快。惊奇教会的意象就是宣教，那宣教到底是什么呢？就是一种职堂运动。没错，说到职堂运动呢，大家都知道，最近我们都在说五重职事。我们每一个人呢，在教会都扮演着不同的角色，有传福音、先知、使徒、教师和牧师。我们这边也很贴心的提供给大家一个 QR code， 大家可以来扫描，扫描，大家点进来就可以看到有许多的题目，做完之后你就会得到你的排序。那第一名就是最适合你的角色，像我呢，我第一名就是先知，第二名是牧师。那你是什么嘞？我好像没测过哎、欸。哦，好，没测过的家人现在就可以试试看哦。我们的展览来到第三个展区，就是走，让我们一起用行动来回应神。一份奉献，一个服事，一个祷告，一个探访，都是一个行动。所以大家看了这么多的宣教展览，最重要的是要行动来回应神。你的一个小小的行动都是宣教的行动哦，所以不管是你有物资的奉献，还是金钱的奉献，亦或是准备自己投入教会事工，参与社会关怀，都是宣教的一个计划的推动，不要小看你的任何一个小行动哦。这里还可以写宣教明信片，希望一年之后我就在日本啦。希望我已经在浙江了。哇，这里竟然还有一个小彩蛋，好书推荐耶。哇，而且是修哥的书的放大版，好可爱哦、喔。我想要买这么大本，我可以做一个这么大，可以出这么大的版本。对啊，好想要哦、喔。好，这两本书是修哥的，哇，新血啊。大家可以从我们的博客来上面还有网络平台购买这两本，竭力爱神跟看见荣耀是他牧会25年的精华，非常推荐给大家哦。今天很开心可以在线上跟惊奇家人一起参观这个宣教特展，一起来认识惊奇教会宣教的历史。相信下一个黄金十年，神的荣耀一定会更多的遍地充满在全国的当中。那在下一次的展览也期待看到新的展览有你的照片哦。你我都要参与在其中。耶、yeah ！你在干嘛？走啊，大家走起来，宣教走起来。